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u， 我是 Yuma。Yuma，还有两天我们就要回马来西亚的。对。对，这次呢，其实我带 Yuma 回马来西亚是要过这个华人新年的，是春节呢，春节之日，我们这个讲春节之。我们回的这个期间呢，是1月25号到2月8号，这是我们回去还蛮久的，就是有两个星期左右吧。这个期间呢，其实有很多是我已经预录的，就已经录好的，然后呢，可能会一个一个跟大家播放。所以呢，大家看接下来看几个影片，搞不好是我剪化之前，就是之前拍的影片，所以大家不要见怪。那是我之前拍的，没有错。回马来西亚这段期间呢，会拍影片，然后也会直播。那今天要跟大家说的是呢，其实是有关六 TV 的学日文。学日文。对，本当にごめんなさい。那真的就很多同学呢，最近给我们留言，大概有这样的。然后也有这样的，もう本当皆さんね、日本語を勉強したい勉強したいっていう気持ちがね、一体ほど伝わる。可以看得出大家很想要学日文，因为六 TV 我们本来这个做这个频道的核心也是说教日文的嘛，然后呢也是有很多同学给我们建议说，就是平时拍这个日常的影片呢，也可以在细节教日文，就要真的拿着后头呢。那比如说昨天的这个直播的影片，例如也可以说，就顺便一边直播一边说，跟大家分享日文。不过呢，六就没有那么专业，所以这个，不过大家的意见呢，我们会吸取，然后慢慢的，就是像这样跟大家在细节分享日文，然后也做很多日文的影片跟大家分享。对，我们要好好反省一下这个。至今我们这个学日文的系列呢，都比较散乱，就是我们想教什么就想什么就教什么，所以呢还蛮难系列化的。说真的，就是不太好分类。接下来呢，就想说要好好的，去构思要怎么，就是让大家方便的学日文，比如说可以分等级啊之类的方法。对，想学日文的观众呢，请再给我们一点点的时间，尤其是最近真的又回马来西亚，就是二月份我们还挺忙的，对，二月份呢又搬家回来什么的，但是呢，我们会在这一次回马来西亚这期间呢，好好想一下这个学日文，我们到底要怎么让它变成我们的这个。主流就变成我们的这个频道的特色。ちょっと考えなきゃいけないことがね、たくさんありまして。不过真的是谢谢大家的留言，感觉大家很担心我们，就感觉好像六 TV 就跟我以前说过的一样，不是我们做你们看，就大家也一起来参与的感觉。等我们吧，各位。我们已经发表过我们2017年的目标了，那六 TV 要超过100万，然后我们要结婚，然后Yuma要学好中文。但是呢，今天我拍这个影片还有另外一个目的，就是要跟大家发表一个新的目标。是什么呢？六要变成日语博士。我也要。你也要要变成很专业的日文老师。我也要。你又要，因为我们毕竟是一般平时呢是分享这个生活的日文嘛。可是呢，我发现说我学日文学了那么已经很久了嘛，已经大概是来日本已经7年了，我几乎已经忘记说刚学习日文的这个困难。或者一些心情，对。然后接下来我就想说要好好去翻一下以前的课本，然后呢我也要跟大家一样去考一级 N1 日文的。因为这个你又要对，因为这个呢其实六没有考过，就想说今年呢要给自己一个目标，就是要变专业的日文老师。以后呢也会直播，就是可能一个星期一次或怎么样的，跟大家好好的来用一个小时的时间，每个星期一次吧，跟大家分享日文。我们还不能说教日文，因为教日文呢，因为教日文是老师说的嘛，我教你日文。但是呢，我们其实现在还不是那种专业的老师，我们还是分享日文。对，接下来我们也应该不会用教这个字吧，都会用分享，因为毕竟是我们把我们最厉害的地方，就把我们生活的日文跟大家分享，这样子也是大家想要的。不过呢，如果我们变成更专业的老师的话呢，这个分享就会变成让对大家更有帮助。所以就想说，六呢，
给自己设定一个新目标，就是变成日文博士。所以大家放心吧，放心吧，你们的日文呢就交给我们六 T 是没有错的。今年2017年，我们一起加油，可以吗？OK 好吗？你宣言了。我宣言了，所以我不能不做到。对，就跟我之前宣言每一天上传影片，然后我这一年来我做到的感觉是一样的。我觉得有什么目标呢，跟大家分享是最好的，因为有那么多人在看，我不能逃了。对，もう逃げられないよ俺は。よし，じゃあ这一期就到这里，じゃあね，拜拜。これからは皆さんをがっかりさせないぞ。これからは皆さんをがっかりさせないぞ。你订阅了吗？还没有的话，拜托订阅我们六 TV， 按这里按这里，每天晚上9点看影片。还有，这两边是我们的推荐影片喽，有马 TV 和六的游戏频道也有，拜托大家订阅。それでは皆さん、またね。